兔子姐姐，放鞭炮很危险吗？小王子忍不住要上厕所了。从天而降一根鞭炮。王子遇到了困难，我们必须要马上去帮他。救援车，我们需要你。救援车来了，准备出发。兔子姐姐找到了小王子。兔子姐姐，有人在厕所里丢了一颗炸弹。交给我吧。兔子姐姐走进了洗手间。这是什么？原来是鞭炮，一定是通过通风口进来的。这时，远处的灌木丛冒起了黑烟。那是什么？我要过去看看。原来是小河马的城堡塌了，我的城堡没了。兔子姐姐捡起一根鞭炮。我的冰淇淋！兔子姐姐又捡起一根鞭炮，到底是谁乱丢的鞭炮？原来是小魔女在放鞭炮。真好玩，真好玩！好疼啊！救命！救命！兔子姐姐拿出水管，灭掉了小魔女屁股上的大火。刚刚实在是太危险了，乱放鞭炮容易伤害到别人和自己。我知道了。小萝卜丝们，烟花爆竹不可以随意燃放，要在大人的陪同下。更重要的是，注意安全。请看下一集。